这种感觉，自从修习沐春风之后，已经再也没有过了。这是怎么回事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难道正如妙水所言，我是在后悔吗？怎么办？前方就是月牙州，那里有驿站。放心，很快就不冷了。四哥，乌马反叛一事我已知晓，眼下的确是个好时机，可贸然出手也并非良策，我们必须要做些准备。我已经给其余几件去信，大哥负责出发之前安排好一切顶间阁事务，以防被元婴宫偷袭。元婴宫有此变故，常无觉这个老狐狸定会疑心更重，他必然会召回全部在外的元婴宫教徒。二哥、三哥会去西库伦界外围堵他们，尽全力削弱元婴宫的势力。四哥，你可还记得当年救出龙门村孩子们的客栈？依我所见，那里明面上是个客栈，但实际上是元婴宫的暗桩，藏有许多元婴宫的重要信息。你带人前往，将那里一举歼灭。但元婴宫贼人奸诈狡猾，不会不做防备，定会有接头人按时探查客栈情况。所以捣毁暗桩的同时，也要有人在外围等鱼上钩，到时候将他们全部控制住。四哥，外面我已经清理干净了。将他们带回顶间阁。是。师妹，该喝药了。怎么样了？墨儿刚过世，难免触景生情。我也是母亲，能理解她的心情。莫说几日，即便是一生，都难以释怀。廖前辈，我倒是有个不情之请。我来看看墨儿。墨儿生前患病多年，食物上有许多禁忌，加之他的病况，不可有大的情绪波动。
自然也无法像其他孩子那般尽情玩耍。这些东西是我为墨儿准备的。墨儿最喜欢吃甜食了，她最喜欢吃这个云片糕了，还有饴糖。每次去集市都吵着要吃，就在等前一天，她还闹着我要吃糖。我答应她，我说等到明年生辰的时候就买给你吃。你说我为什么要说明年呢？我应该当时就买给他吃。谁家7、8岁的孩子还每天拿着拨浪鼓玩？墨儿从小到大都没有什么玩伴，每次他跟别的孩子一起玩，我就会在旁边看着，稍微有一点危险，我就赶紧制止，把他带回家去。他就整天趴在门口，看着别的孩子成群结队的玩。我知道，他打心底里羡慕别人，因为他们有爹，有娘，有玩伴，而他从未真的尽心活过。可是，你说我能怎么办呢？我什么都做不了。有时候我也会问自己，孩子受这么多罪，我就这样每天维持他的生命，到底是对是错？但是我又一想，如果墨儿真的走了，我也活不下去。我是一个母亲，我能做的就是陪着他，搀扶着他，一步一步走下去。说出来，心里就会舒坦许多。其实对于墨儿，你心里早有准备。这样的场景，我曾经无数次梦到过。其实你该放下的不是墨儿，而是对他的愧疚。人人都说母子连心，墨儿又是这般懂事的孩子，他怎么会去怪你呢？他只会为你的消沉萎靡而心疼不忍。你是一位好母亲，就让墨儿安心的去吧。小环，夫人，我饿了，去帮我煮碗面吧。夫人，您这是？傻丫头，愣着干什么？夫人已经好几天没怎么吃过东西了，这会儿终于饿了。小环这就去。小环，我跟你一起去。好嘞，夫人。主意不错，好多了。多谢廖前辈，如此一来，我就踏实了。
这应该是一首平和的曲子吧？但有时候被你吹的，却那么让人难过。这是一首思念故土的曲子。这臂力上，为何会有一道划痕？这是……如果你不愿意回答，也可以不说。那个时候，我的名字叫雅密，我的故土在桑国。我和王姐在流亡途中，她教会了我这首曲子。但很快，马贼就来了，这划痕便是那时候留下的。那你的王姐……马贼很快便将我的族人屠戮殆尽，只剩我和王姐。王姐绝不做敌人的俘虏，可我却不敢。王姐，雅密，放开我！如此刚烈的女子，着实令人叹服。她才配得上是桑国的公主，只是不知她是否还活在世上。她为什么看上去有哪里不一样？你为什么不笑了？我为什么要笑？你的内息和情绪已经无法自如运行了，不能再这样下去了，得立即服药。不必了，薛谷主，有一天你会后悔的。后悔什么？后悔医治我。我为什么会后悔？一路上你也一直在救我。我是一个杀人者，与你正好相反。那倒是。或许以后有一天会后悔吧。不过，那也是以后的事了。但现在，哪有扔着病人不管的医者？一定要我用针定住你，强行让你服下吗？薛谷主休息好了吗？嗯。吃过了饭，就上路吧。我去准备一下。现在是杀常无绝的最佳时机，只要妙风不回来，我们便好办事。妙火，明天一早，你先去殿外解决那些守卫，我和妙水会去殿内，趁禀报时配合动手，斩杀常无绝。太好了！那我们各自多加小心。龙须赤寒珠，
常无缺，明日便是你的死期。那老贼还未前往元一殿。回教王，天国乐园那边都已经安顿好了。好，你们先下去吧。是。召回的教徒未按约定时间返回，不知途中出了什么差错。容我再想想。下去吧。是。童，你去派人查一下。妙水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你不是跟童在一起在店里对付教王吗？哦，你出卖了老子！这元一宫中是敌是友不过一瞬，你若不改，那就等死喽！我呸！不愧是跟教王睡一个被窝的，都不是好东西。随你怎么说，我告诉你，你若是进去，你死的只会更惨。你应该庆幸你是死在我的手上。我看你就是欠横。我要是你，天天让教王老儿噼里啪啦抽来抽去，早把他宰了。他是该死，但不是现在。该死的是你，就拿你的命来为我铺路吧。家里没镜子，总该有尿吧？就凭你，来吧！
妙风去了药师谷回不来，明丽也不在，只剩下2只畜生陪你。看看，别挣扎了。除了瞳术，你的身体应该还有毒素在发作吧？百毒不侵的你，这是我特意为你准备的礼物——万年龙血珠。怎么？奇怪我怎么知道龙血珠克你？还是奇怪我去哪里找到它的？你该不会以为我会一直做一只俯首称臣的狗吧？你做梦！明律，是你！头，我终于破了你的瞳术！我终于破了你的瞳术！愚蠢的头，你以为元一宫的玉座是如此轻易就能颠覆的吗？你太天真了。你是不是在想，你的同伙为何还不前来？教王，妙水，本座原以为妙火没这样的胆量。但是没成想，他竟然被你蛊惑，起了反心。还好，有妙水及时发现，那个愚钝的家伙怎么会是妙水的对手？你真是找错了同伴，我的头。是谁杀了妙火？是我。妙火他背叛教王，不该杀吗？你这个贱人！是你最想杀这个老贼的。属下忠心耿耿，你可不要狗急了跳墙就污蔑人，请教王明察。本座知道，本座知道。妙水，我自然是知道你忠心于本座。本座还知道，童领头叛乱，而你在第一时间截杀叛乱同党。明丽和你大功一件呢。起来吧。谢教王。去死吧！教王，你看，哪怕是童这样的人，也抵不过这噬魂伞，还真是名不虚传。噬魂伞。被吓到了吗？噬魂伞可是这100年以来从未有人解开的剧毒，
听说20年前，药师谷唐老谷主苦苦思索1个月，也未解开这毒，反而最终因为神思枯竭，呕血而亡。最可怕的是啊，这毒会腐蚀你的全身，令你最终痛苦而亡。真是太可惜了。我一直都把你当做自己的眼睛，但你却背叛我。童，你也不仔细想想，乌马反叛在前，我不可能一点防备都没有。童，明丽其实一直都未离开过元一宫，她一直都在我的身边。要怪啊，只能怪你太心急，这么早就原形毕露了。太可惜了，太可惜了。童，如果不想死，就求我开恩吧。杀了我，杀了我！让你就这样死去，太便宜你了。真是奇怪啊，你是怎么敢这么做的？难道你已经记起了自己的来历？你果然已经恢复了记忆。如此说来，你背叛我不仅仅是因为你的野心，还为了给那些故人复仇。童，我以为你已经是一个绝情绝义的孩子了，你为什么那么在意因你而惨死的那一村子人呢？我的童啊，有些事情我不告诉你，是因为我的仁慈。既然你这么不领情，那我就将我的仁慈收回来，在你死之前，将当年发生的一切都告诉你。那个女孩，你叫她姐姐是吧？你一直以为当年是她抛下了你，就算在你没有记忆的时候，你还是这样觉得，是吗？可惜啊，他们当年确实想要回来救你，但是他们被妙风追杀了。后来，他和他的伙伴一起掉进了冰河里，那个少年被活生生的冻死了，而那个女孩，小叶姐姐，小叶姐姐，懂。知道这些事情，你应该很难受，很难过吧？活该！真是活该！
当初我亲手把这把丽血剑交给你，如今你却想拿这把剑来杀我，你真是太让我失望了。杀掉了我那么多宝贝獒犬，又送掉了明丽的命，要不就在毒发之前，你就像以前一样，先做我的狗吧。虽然说失掉了这双眼睛之后，你可能连狗都不如。来人，把他送去雪域，和我的獒犬关在一块儿。是。妙水，在。把这把剑送到藏兵阁。好的，教王。罢了，我自行解决吧。你去吧。属下告退。妙风，你为什么还没回来？教王，教王万寿。宫里出了这么大的事，你不会是才知道吧？我刚刚把整个元夷宫都查了一遍，铜和妙火剩余的同党都已经被我击杀，请教王放心。是吗？我已经增派了人手在教王的寝宫外。务必保证教王的安全。好，做得好。童，你还是失败了。妙水，我在入元夷殿前就发现了那个教王是明丽所带，但我当时已经来不及阻止你了。既然事已至此，我又何必搭上我自己呢？你是个聪明人，你会懂的，对吧？只是可惜了。贱人！贱人也比狗强。杀了我！你想死啊？没那么容易。噬魂散会一点点侵蚀你的脑子，你每天都会丧失一部分的记忆。7日之后，你就会成为一个像婴儿一样的白痴。还没结束呢，接下来剧毒会透过你的脑子和骨头，深入你的机体，你全身的肌肉会一块一块的腐烂崩落，直到你成为一具白骨，才会咽下那最后一口气。如今才是第1天，
在毒发前，你就做一条抬不起头的狗，直到死为止吧。我听说修罗场有一处通往藏兵阁的密道，你若是能够将那个告诉我，也许我会开恩，让你早点死吧。我会让你开口的。师兄弟的回信都收到了，怎么唯独没有五哥的呢？师妹，师妹，怎么不在屋里休息，跑出来了？我知道你要做什么。放心去吧，师兄，不必担心我。师妹，从小到大，我都在爹爹和你的庇护下长大，即便是后来嫁了人，好像也依旧是天山派那个无忧无虑的小女孩，经常任性闹脾气，做了很多蠢事。直到重华、爹爹、墨儿离开之后，我才发现，没有人会在我身边一直守着我，不是吗？我也该学着自己面对一切了。你这话说的，倒不像是从我小师妹口中说出来的。那我也算有些长进。那你呢？我，师兄，你用了这么多年来守护墨儿，早已足够。如今，你不妨为自己考虑考虑，不必再背负着曾经的诺言。其实我能看得出来，你心里有薛谷主，所以即便是我曾经心里还有那么一丝奢望，想着不过后来我越来越觉得你跟薛谷主更是相配。不对，不是相配。薛谷主那么好的女子，即便我是你师妹，有时候反倒觉得是你配不上她呢。我知道你还有正事要忙，就不送你了。保重，师兄。保重。